从前，从前有个叫杰克的小男孩，他和母亲相依为命。杰克的家里非常贫穷，只剩下一头母牛。有一天，母牛再也挤不出牛奶，于是母亲要杰克把母牛牵到镇上卖了。杰克在通往小镇的路上被一个奇怪的老人给叫住。他告诉杰克：“我有些神奇的豌豆，只要种1个晚上，就能长到和天空一样高。”于是杰克便用母牛和老人换了豌豆回家。杰克高兴地拿着豌豆回到家后，却被母亲臭骂了一顿。母亲气得把豌豆往窗外抛。隔天早上醒来，杰克发现昨晚丢出去的豌豆已经长到云端上，看不见尽头了。杰克觉得很神奇，想看看豌豆树长得多高，于是爬了上去。杰克爬到了云上，闯入了一座大城堡。这时地板震动了起来，城堡的主人回来了，是一个巨人。杰克紧张地躲起来，没有被发现，一直到巨人睡着，杰克才出来，并且偷了1袋金币逃回家。隔天，杰克又爬上豌豆树，在巨人睡着的时候，偷走了会下金蛋的母鸡。又过了几天，杰克想要偷走巨人的竖琴，没想到正要离开时，竖琴发出了声响，把巨人给吵醒。杰克赶紧爬下豌豆树，没想到巨人也追了过来。杰克匆忙地跑向豌豆树，叫母亲拿出斧头把豌豆树砍断。巨人来不及反应，便摔死了。最后，杰克和母亲靠着从巨人家拿到的财宝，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